我今天搞玉米干都没看，太热了上面。你现在剪了头发梳化妆，啊，来卷呀。婆婆，扎皮，你给我留点面子吧。我都说一把玉米把头发弄乱了呗。婆婆，我是你亲生的吗？啊。要把多穿裤子的。今年还是没有十几斤，今
擦的是死人，他们今天行两年就来干杯，干杯！发发同事啊，哈哈哈哈哈哈！